三温暖就是我的操控的。三温暖动作我家己扫卡同款啦，要食食啦，要穿穿，要困啦，做一摆拢解决。这间房你若困成换房间，嗯，全系的三温暖拢用我的泡友。泡三温暖的朋友。这两万让你做所谓。爸，啊，你还有钱通我？你塞车袂少哦。你塞了，我就塞车。恁老母钱管啊按着，这是迄个李长事务费。啊，来，讲一半。阿妹呐，我伫外口吼，有咧教人投资生意啦。啊，食的穿的吼，拢嘛免烦恼，我袂使摕你的钱啦。啊！食到几岁啊，搁摕爸母的钱？我跟你讲，你人伫外口伫咧走动，辛苦有钱总是较袂惊嘛，哦，咪袂有阮安尼四大人安尼烦恼，哦，哎，摕起来，啊，真正唔免啦，啊，遐个钱哦，你搁看要带阮母啊，哦，去世界行行，是去食物件，阮母啊较辛苦着，啊，总比把这钱放喺我身躯较好吧。啊，我敢有像欠你两万块的啦？对。好啊，我知这么你要创业。哎呦，你甲看这么大环境要求啊，你看疫情安尼严重，安尼也袂提啊。啊，大家无地通讨谈，都无钱嘛。哦，啊，你要创业的代志，到我来。爸，赚钱哦，就是爱把握机会啊。我就是看准啊。啊！我哪有可能叫你分财产？我然后我把这个钱摕去等你水底。啊，即摆吼机会就在眼前呢。啊，你一道也无甲我听吼。啊，我对你哦是真正真无谅解。妹，难道是金山银山？我载你滚嘛不要紧。难道是小康之家呢？不过再讲啦，进前嘛是互你变过来回来，敢是？机会你就较少嘞。哎、欸，你准备啊？哎呦，好强嘞，你啊！领班啊！哎呀，你还袂退休啊？啊，你都拢无要来捧场，我逐工吼咧检讨讲啥啦，拢无生意，我哪会家己想想退休的代志？你就用叫我李长辈，你就知影讲咧，李长啊，真正有够无用的啦，服务里面啊，现在无所不至，顶顶哪有法度啦？少年时代。三温暖动作我咧操控的，三温暖动作我家己扫卡同款啦，要食食啦，要穿穿，要困啦，做一摆拢解决。这间房你若困成换房间，嗯，全系的三温暖拢用我的泡友，泡三温暖的朋友。刚才我伫三温暖开的钱，听我开一间三温暖。哦，我你也了解哈，我真正是，即马老啊，老啊。贵气的事，老啊，嘛想当少年起来啊。这一句话是啥意思？嗯，咁就讲一杯。啊？来就来啊，我找一个小姐，桑子。来，我公众人物不方便。嗯，不方便，还是不用的啊。这不能不用，你个拜托嘞。我实在是保养，我真好嘞，我头好壮壮的，我既然都壮壮，嗯，啊，我就来啊！我来跟你讲，我不，你来，你要改成个全民公仔，大家来出去用，对不对？我的什么是爆料，我袂管起啊！我听你咧讲，我你是黄车车，你李长辈啊你啊，啊，唔是什么大明星啦，公仔对你有兴趣？哎，好啦，来，我跟你讲。只要受伤，你先退。你起码给我吃，这个病的你家地，我是不辛苦啦。三八啦，什么人吃这个辛苦的呀？我去叫你带去。是讲哦，等你辛苦死了，你才会决定得吃还是不吃。好，来，先给你。给你一杯。我来请教一下，这位小姐叫这个名字呀？哎，你就对了啦。Ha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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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.